传出有某金控集团的董事长在美国回来隔离期间确诊，那他的年纪是与案16448年纪相符，有没有掌握？不管他是什么样的大老板或什么样其他的身份，其实能够框列的对象并不会在社区当中有影响，所以我们不会在这边来做这方面的一个确认。指挥中心不愿多说的这一位新增境外确诊个案16448正是60多岁男性，10月16号美国入境，就因为有发烧、肌肉酸痛等症状裁检，3天后在防疫旅馆确诊，同班机只接触5人，人数有比较少一点点，所以他是不是搭乘的是私人飞机啊？这个我们就不证实他是搭什么样的飞机。口风很紧，追问都没用。而19号，台湾又再增一例本土，也打破了连3天本土加零。是名60多岁的新北市男子，从事公务相关工作。7月14号打过一剂莫德纳 ，CT 值33.1，指挥中心研判属旧案。双侧的肾脏有发炎，跟这个 COVID-19 可能是没有关系的。本土这例感染源还要厘清，但对社区影响低，不少人希望能靠疫苗早日盼到降级。那么在大陆打过科兴，国药返台可以换发小黄卡吗？指挥中心的答案是不行。这个小黄卡其实只供国内的接种啦。那不过他如果国外接种放在上面去，其实最好是拿当地的接种证明。庄祥说的委婉，但媒体继续问，陈宗彦又妙答。我们会要求他收回吗？所以你说有从中国回来的民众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因为你讲大陆，我实在不知道是哪一个国家。明明一句是或不是就可以说明，偏偏爆出这句话，引发台下媒体都笑出来。副指挥官不明则已，一鸣惊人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